今天再次来到新港啊，新港呢每天都是这么热闹，大家呢都是排坐在这边抽莲蓉啊。但是今天我还是想来钓底，在新港新社杨树林这边呢，其实我也来钓过几次底，但是每一次呢都钓的不是特别好。今天想继续来一探究竟啊，看看这个底层的鲤鱼为什么这么难钓。听钓友们介绍，江里的鲤鱼啊，它可能喜欢吃香饵，这个可能是对的啊。然后呢，加20%左右的鲤鱼喜欢吃的山体。还有一点呢，就是说，今年从4月份以来，大家一直都在抽莲蓉嘛。我觉得啊，鱼啊，它是为什么它就吃什么的，都用莲蓉来做钓，鲤鱼跟着吃的。所以说，我觉得这个里面的鲤鱼啊，可能对这种莲蓉酸酸甜甜的味道也喜欢。我也加入一部分啊，看看今天这个思路有没有道理，能不能钓到鱼啊？这个饵料呢，我觉得应该这么处理啊。留一多半呢，做窝的啊，松松散散。然后这一些呢，再加点水，打黏啊，来守。底层的鱼口应该不会很多，而且这个鲤鱼啊很滑，可能的节奏呢是3分钟到5分钟一竿，饵料的粘度得够。为了不影响两边抽莲蓉的钓友呢，今天就不打窝了啊，直接用商品饵来抽窝。但是我今天的杆子呢用的比较长啊，9米，这个地方的水深是5米左右，然后用这个长度的杆子呢，正好跟大家7.2米抽浮是一个层次。钓得太近啊，频繁的扬竿声肯定会吓得鲤鱼不敢靠边，那我也钓不到是吧？今天用的是2.5的子线，8号的1式泥钩，刚开始来搓大团饵料做窝啊，比较松散的。可能大家也看到了一个细节，今天这个钩具用的比较的大，是吧？我的想法呢，它这种江它底下多少会有一些烂草，那上钩呢我就是绷得直一点，底钩呢就大幅度的弯曲，完全躺底。这个钩也许今天中钩率能够更大，中那种偏滑一点的大一点的鲤鱼啊，来试下。这个弯子呢虽然有风啊，但是不怎么走水。用的漂也不是很大，3克多一点点，正常调钓，带钩调到6目，继续做窝啊。钓友们呢是钓1米多深，拼命的把这个鱼啊从底层啊往上抽，我呢是要把这个鱼啊给引下去啊。现在就搓上这个泥啊来守了，这个饵料呢肯定不能太大，太大的话呢可能这个鱼啊。它食欲不好的时候，它不一定吃，但是又不能太小，太小呢上的鱼小，大鲤鱼也不感兴趣。哎，莫名其妙啊，这是个正口嘞！哎，我没看到动作，怎么上鱼了？我准备换一个饵料。你看这个漂一抖一抖，是个正口嘞，钓的有点太钝了，钓到6、7目去了。你看看，我说是个正口吧？哎呀，你这么小个鱼，你还想跳皮啊？2.5的子线，轻松拿啊！吃下钩嘞。哦，我想到这个原因了，首先呢，今天我是调的6目啊，钓到了5目多，很钝。再者呢，我这个钩具特别大，是吧？就像我刚开始说的，我正常调钓上钩它是垂直的，偏零一点，但是这个底钩它是大弯曲的，所以说它吃这个底钩都没有出动作，是吧？是正口吧？是吃的底钩吧？很明显，这家看样子好是好啊，但是有的时候那个眼睛要睁大点啊，可能莫名其妙就上一个大鲤鱼。我把它再推下来3公分、5公分啊，不能太钝了，这样变成瞎子钓鱼了也不好。前面的底呢，我也探了一下啊，各种各样的草，边上呢可能还干净一点，打满竿呢就抛到草上面去了，所以说这个地方抛竿呢，就抛个9分竿啊，不能打得太满。来了，这个口看到了，慢慢滑下去的，
一个小扁鱼，小扁鱼，小扁鱼也是吃的下钩啊。那是不是可以得出一个结论啊？这江里的鱼啊，要钓钝一点，喜欢吃下钩呢？一个3两左右的小江边，大家千万不要以为这个江里的扁鱼就这么大啊！我告诉大家，前天下午我钓一个扁鱼，3斤9两，但是是抽鲢鳙钓浮，在这个深度钓的。所以说这个鱼啊，它其实我觉得它没有一个固定的一个钓层啊。我们在哪个层次来钓它，它跟着撅啊就到了哪个层次，活学活用啊！钓上来这尾小扁鱼之后啊，守了很久啊，长时间无口，我觉得屋中间应该是没鱼了。那怎么办呢？赶紧捕窝啊！一旦发现屋中间上小鱼，或者干脆没鱼的时候啊，没口的时候，赶紧捕窝。来了，来了！鲤鱼啊，不会跑。今天大家都没有上鱼啊，我中个鲤鱼。好的钓友说：“哦吼，跑不了的。”拿起来给大家看看啊！啊，又是下钩了，很清楚啊。正口吃的下钩。哎呀呀呀呀！千万别跑啊！这个大鲤鱼也不好钓哎。不容易搞一条，有点小紧张啊！哎呀呀呀呀呀呀！是不是打桥了？我感觉这个现在这个它的底下它摆动的样子很怪异啊！打桥了啊！对，哦，好，打桥的那个钩子松掉了，挂下来一大片鲢我都看见了，这个应该就快了。嘿，啊，进来了！杆子太长了，线也长，这个线比杆子还要长这么多，这个做的也低，真不容易把它顶出来。啊，应该5斤还是有的啊，好肥啊，这个鲤鱼。5斤啊？啊，5斤都不止的，是不是？刚刚大家也看见了啊，是下钩钓的啊，就挂住这个地方，正口啊。所以说，今天最重要的一点啊，我还是跟大家推荐这种钓法。江里面底下有草啊，或者鱼很大呀，有点滑呀，不容易吃饵的时候，有时候建议大家放大钩具，底钩会弯曲的弯曲，这样的话容易钓到它。哎，算了算了，不展示了，赶紧放进去啊！哎，现在是11点40啊，今天计划钓到1点钟，我们再来试一下，看看能不能钓中更大的。来了，又来一个，又来一个，又是一个小口，啊，2兄弟啊，一模一样大的鲤鱼。这个口重一点啊，这个口下顿可能是，有2目或者1目半的顿口了，这个要大一些。哦哦，这个可能还要大一些啊。它还没有开始发力呢，我拉是把它拉上来了，但是可能还会跑嘞。看看运气啊！每次钓的大鲤鱼啊都提前掉胆的。我刚才看到了，也是吃的下钩，好像又搭桥了。这么大的鱼啊，钓中它之后它几翻滚啊，那个空钩很容易挂中它，又搭桥了。好吧，又是提前掉胆的5分钟啊，慢慢来溜它，我站退一点点啊，上来吧，哎，好好好，脱掉了，上面那个钩子脱掉了，哎呀，终于，啊，我可以发力把它顶出来啊。今天这条鲤鱼啊，虽然冲的不是很厉害，但是耐力特别的久，那搞了多久了？好。好，这是第几次出水了？又下去啊！一次次的出水，一次次它又钻下去。啊，又是下钩啊，看得很清楚。今天这个方法真是对的啊！
大钩具，钓大鲤鱼，钓华鲤鱼，是下钩了。别动了啊，乖一点啊，马上放你回去。哎呀，我自己都顶的手没有力气了。哎呀，我的个乖乖，又是下钩了，是吧？长子线下钩吃的。那今天我们就收了啊，我们把鲤鱼一条一条展示，一条一条放它们回去。这条可能有8斤了啊，好，回去了啊。嘿，还有几个小的啊。那钓这个大鲤鱼啊，我觉得真的呢，要布好窝，要注意位形，要注意一些细节方法。没鱼是诱，有鱼的就收，钩具大一点点，因为这个家伙确实比较滑啊。今天这都算小的了。嘿，回去啊，这个其实也不错啊，这个也不错啊，也有5、6斤了。嘿，还有一个小扁鱼，都回去了。